你跟我们俩长得像不像？他说我们俩长得像，嗯，有没有一点点？有一点那个眼睛弯弯的那个感觉，脸型是不是也挺像？跟他小时候像，嗯。瞬间被嫌弃了。real 耿直，怎么办？所以到我五十几岁的时候，你还是这么的年轻。啊，那我怎么办？你们都一样，你们都年轻的脸。小明也好小，小明九几啊？不，我八九的，我比他大六岁呢。一点都看不出来啊。我那个脸上花了钱的。我大学的时候就说我要娶她。大学？你那时候就认识她？哦哦，不，这不认识她，我是看到她在那个对台上屏幕上，我说嗯，这个挺好的。这个应该是最完美的，然后就这样。哎，Give me five。我初中的时候我就说这个小伙很帅。真的？假的？真的？真假的？真的真的。我看他第一部戏的时候，我初中嘛。然后呢？然后呢？我就哇，太好看了，太帅了。搞错了，再来。I got this feeling inside my bones. It goes on. 我觉得哇，太好看了，太帅了。再然后呢？然后他就开始追我啦。你是怎么让他追的你？我还怎么能让他追我？当然马上就答应了，开玩笑。这种时候要什么矜持？不要矜持。没矜持。啊。你知道人家前面面不先不说那一段时间的交往，哎呀太辛苦了，觉得女人如果不行你就直说嘛。圣诞节我去看看肉。怎么逃走了？把这个版本交给你。那我请你看话剧吧。好啊，我那时候还这就打着夹板呢，嗯，瘸着腿看完话剧，九点多了。你送我去工体吧，一下车一关车门，我经纪人回来了，拜拜。走了，走了啊。我瘸着个腿打着夹板开着车送你到那边，九点钟我也没吃饭，因为我的前经纪人足言回来了，我要去跟他碰面。我那时候我就觉得，这个女人真的是太难交往了。我说那这样，1月2号晚上，我们在山顶吃个饭，好聚好散。结果我找了一个很漂亮的一个地方。说起来都不像你这些举动，真的太不像你了啊！约好了7点，人家7:45给我发一信息，我遇到了我的同学。不是，是我已经到了，我准点到了。你知道那么巧，我的初中最好的朋友他谈恋爱了，你说我这个八卦的神经能不赶快竖起来吗？然后一聊就聊他的感情问题，我在底下聊了40多分钟。他那两个经纪人在旁边就是觉得看不下去了，谢楠你赶快上来吧，吴京一个人在这边喝红酒。喝了45分钟了。对，好容易上来了，不好意思，我看到我的同学在把妹啊，我怎么怎么。我说完你走。我说那个谢楠，想问你一个事儿，你能做我女朋友吗？
哇，这么直接、啊、这么直接，我不知道该说什么了。我也知道他我在追你，你应该知道了吧。哦，你也是也是，他就是这样。我看看我什么样。就这么看着我，然后你等一下，我去问一下我爸。走了。真的吗？我给我爸发了个消息。我就傻了。你去问你爸啊、哦、你去问吧，我就自己夸，我就自己喝酒。果然套路出牌了我。然后夸一会儿回来坐下来，坐我对面。你爸怎么说呀？我爸同意了。然后呢？然后呢？谢谢。不容易哥，不容易，不容易。婚姻登记处领完了证之后，一上车，还要给他爸爸打电话。我说爸，我们来领证了啊。然后他爸爸说：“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”轮到嫂子爸爸说谢谢。对，是真的，是真的，真的是真的。我爸是想说，终于什么叫清仓了，终于清仓了。怎么样，不比你容易吗？我当时挺没有姐，没有，我觉得自己很容易了。现在听完之后，好不好？首先，那个我认识他，然后呢，我拿他微信那一天。然后我就那个穿好好看的衣服啊什么的，就等嘛，是专门去找他朋友喝下午茶。他在来的时候呢，我就忘了一个事情，我让穿高一点的鞋子。小何你可以。他来了，我不想站起来。他坐下了，我就才觉得可以站起来。认识了之后，就是你跟一个女生明确的想就是约她出去一个约会，你肯定是选就是要跟你 dating 了嘛，对，你肯定是选晚饭的嘛。对啊，约在晚饭一直不肯，约了一个半月不肯。谁知道他想干什么？我心想说约个午饭比较好。对呀、啊，喝多了怎么办？还有就是你知道就是。他这个人看起来很花心，我以前看他那些新闻，我觉得这个人嫌弃脸。这我花了多少的时间跟他解释，长得帅不等于花心。约了一个半月，终于肯约一个午饭。嗯，然后就直接真的就是吃完午饭，我还以为是不是商场可以逛一逛啊。我还提早了一两个小时去那个商场去看了，但那还有个什么滑冰场啊，你知道吗？有电影院啊，我都买了一整个那一天那些什么电影院的票。包场？我不知道，你有跟我讲过。In case 他说哦可以啊 ，OK， 那也免得给拍或怎么样的。然后一到点，啊、哦、我要去工作，去高铁站。哦，好的，然后他就走了。一下车，一关车门，我经纪人回来了，拜拜，走了。那我就换方式嘛，如果他觉得晚饭奇怪，我说那要不要去密室啊？可是约密室这件事情心机也很重啊，因为密室要不然就是暗场，要不然叫解谜题，可以展现你的智慧。我就只有这个了，我又不能展示什么身材颜值啥都没，就只有这个智力。又不出来，这怎么约都不出来，又不出来。最后他去日本，然后给了我一个机会，他说如果你想来的你来呗。因为我跟朋友一起去，我肯定订机票，直接飞过去了，对不对？就是吃饭前我们在日本的一条街上嘛，没有我们两个，然后冷啊，不是不是啊，不是，我会有点尴尬，我要这样子。
我就做的最传统经典的就是，哎，你手有点冷。我奇怪，这个人还没有说在一起，他就这样，然后他就真的没有啊。然后我就还好。他有很多误解的嘛，我就要说很多很费力，然后到最后真的说通他了，然后就你用一场演讲知道吗？对，真的就是靠一场演讲，然后就是敞开聊，说那个晚饭演讲成功，然后就在一起了，差不多。好，祝贺你朋友，谢谢。哥，我们都不容易，恭喜你兄弟，恭喜你，恭喜你兄弟。Ha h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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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a!